大家好，我是长江合力，我船靠在六维河口里。最近几天就是长江里面有大风，然后建壁船长呢又等着，所以船就没往外开。今天早上就是我船长和我本村的大叔，他们两个人摆划子下岸。去时候好好的，然后上岸了，把划子系在岸边。这回来说划子没有了，带大家去看看这划子哪去了。然后划子放在岸边呢，谁知道怎么下去了？哎，刚刚又给拉上来，也不知道什么原因。正应了那句话，去时候好好的，系在岸边，这回来一看划子没有了，回不来了。老大，那狗咬人吗？我还不敢过去，我得给他递个先过去，过不来了。这往下搬呢？我天！你看没急吧？要没急，可能都开着艇能咣当的。啊，能下来？我这又打电话动工了呢。还中午呢。早上或者你怎么下去的？哦，好的，哪有花子的？那可能都海儿艇那位来，可能给咣当的可能。想吃老高的，买点老高的。啊，给你掀，我不给你掀，你得是手扒上去。大风现在上面劈不少东西。我应该都是，不费计价，换进买换进。问你的嘛，买什么买，什么不买的？买这些东西都是经济实惠的，要不然我不买。那是。对的，你感觉合适，可能用到的你都买这个，不能用到都不买。上这里边直接打对折，你看看。哎呦，老张，还是在飞吗？还有东西晃。那不要，你坐好，你坐好，你坐好吧。没提醒。恁刚才还不如刚才他没接档可能。省去了吗？那都小孩小没憋，那都是可能小艇过来，可能刚的干咣下去了，可能。他过来过去好几趟。借个那点回来划都没有了，下去了。那个叫能救人呢，这划太小了。我感觉比俺这划还小。俺这划的是贴挂上机的划子，这划有年头了。多少年了？我这船是10几年的。这人老走了，老倒是没让人老，肯定不知躺哪去了。晚上午啊，连杆子加照的。两个罩子，一个。那个超车里边了。啊。我这玩意是真什么呢？磨进去。这样4块钱一个磨进去啊，全部都是40啊。那你，现在用你什么半折，什么5折。那下午再去啊。我不想去。哟，买那些东西的，都大福买的哈。都大福买的。我的天！你办超市了？我买3件衣服不值1件衣服钱。这一袋19块多。
进水了。哎，往后贴，往后贴。河当被我挤了，花子。你拿上去，拿走走。好，老张还费花呢。哎，把它给拿上来。花子就拽上来吧。那你再过2年还不如现在嘞。每天他顺烂绳，以前是顺烂绳上下，现在是爬都得费劲了都。你那搁的一使劲费劲，我也别跑了。人家你搁啥？干什么？把小花子给拉上来了。这事情拿我这么麻烦，你要事情1个人给我抓了吗？来这里。买好菜，马上吃饭了。我一会再炒2个。我炒了，2箱还剩1个。快，你吃不了啊？哎，你搁这吃不了，那我那天俺都俺2人都吃，都。再是放个热的，再没放。那都晚上吃不了，你那。等晚上再吃了，冰箱里俺们冰箱不能搁。可能小厅也光着呢，光着下去了。我一上前头看，我一想都说说，这个都是那个，来了。那什么？1块钱也不要钱，给1块钱。没那个细，多少钱的？10块钱的。多也差不多。不然你的算好。3块。我炒难吃，我以前我炒难吃。菜吧，算是个菜正经。这刚才我也看了。也看了看。吃辣椒吗？这是我吃过辣椒的，前2天吃辣椒的。那地上踹，别搁土上踹，我踹。这家庭负担又开始做饭了，我炒菜。啊？我炒。谢哟。你炒。我炒着。还给切回吧，不要切哈，这样。就这样。那我炒菜了，炒一点肥肠。炒个小肚，蒜苔炒小肚。这蒜苔是从家里带来的。现在我们家大蒜正在出这个蒜苔。行，我感觉这冰箱比我那冰箱里，这没合适。上吧。
电力油不要拿来了。啊。我切好了，主要是。哇，我先把那个青饭炒了。对，咱这两饭直接一块炒。搁两粒花椒。花椒啊。大火，大火能火了。你看你那也花生的，从家里带的，没剥的，我老剥成米嘛，搁起来，搁这里切多好，上哪能弄高？啊？那不那水桶。水桶啊，那个水么子不好弄。太来多切来。这菜有点太丰盛了，这啥吃了？大姨赶紧把那个鸡拿回去吧。因为多切。还多吃，你看这多黄子。要不一般不喝。可来，差个茅台，啥都茅台喝一点，茅台。要不先给你倒点茅台。刚喝点杯了。不喝，一点不喝，一点不喝。戒了。先给我倒点吧，可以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这期视频呢就给大家分享到这，有喜欢的可以转发加关注，也可以点赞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